刚洗完澡，再抹护肤品。咋啦？油灯滴，你困啦？去吧，别在我脚边上待着了，先去睡吧。先去睡呀。你看你眼睛都睁不开了，你还在这边死撑着干嘛呢？睡觉吧。睡吧，别等我啦，我还要吹头发呢。哎呦，我们乖乖哟，我们的小乖乖哦，看你眼睛都睁不开了。油盐不进。这小猫咪睡太晚了，长不胖的。别的猫猫都圆滚滚的，到时候就你瘦巴巴的。大家都会觉得瘦不拉几的小猫咪不好看，不可爱，知道吗？所以我们要睡觉就要长胖胖，去吧去吧，你就看我信不信你吧。来调转方向，去睡觉吧，去吧。